被称为空中霸主的白头海雕，长相威猛霸气，影视剧里一出场叫声永远是。结果你告诉我他是被配音的，而他自己的声音是这样的，真就长了一张霸总脸，却配了个鸡仔嗓。而给他配音的这位演员叫洪伟匡，因为嗓音极具辨识度，可以说是猛兽界的御用声优了。还有这哥4个，以为一开口就是大型猛兽咆哮现场的，谁知道叫起来跟闹着玩似的。猎豹、雪豹、美洲狮、猞猁。好家伙，原来哥几个玩的就是反差萌啊！